我有点困了，还有咖啡吗？高山，以后如果有事情，你想要跟别人分享，就跟我说吧。高山，打败秦深深之前，你没有资格爱上任何人。不，也许你该为自己活一次。一直以来，我希望活在自己的世界。最近，我突然觉得，有个人陪着挺好。有件事情，我想来想去，一定要告诉你。高山，其实我……你别以为你攀上了高枝就可以在这儿嚣张。高山。是真的，不是，你听我解释。我想你帮我查查灵魂。